我本来是来带你看星星的。为什么要来这儿看星星？因为这边就是有湖光啊，有满天的星星投射到湖面上，一定很浪漫的。可是现在天黑漆漆的，怎么看都像是抛尸现场。哎，如果能够满天星星，再配上飘雪。 一定更完美的。你又要雪又要星星，怎么可能同时实现呢？那是因为你不懂，初雪对我来说有不一样的意义。我爸就是在初雪那天向我妈表白的，后来他们就在一起了。所以每一年的初雪，他们都会出去约会，把我一个人留在家里，都没有人陪我玩，我一个人很孤单的。这样吧，以后初雪的时候，我们把窝鸟带来。 趴在雪地里一定很可爱的，算了吧，我知道你没时间。没事啊，下次出去我们还可以再来。真的吗？嗯、呃，算了吧，算了吧。为什么？没什么呀。 你知道吗？对着这个湖面许愿，如果湖神听到了你的愿望，他就会满足你的愿望。你要不要试一下？太傻了，我不要。你自己是制片，你自己做的戏你自己都不信，让别人怎么信啊？那反正现在又没有人，你试一下嘛。不要。你不试是,是吧？那我先来。 你要不要试一下？不要，试一下嘛！哎呀，你这个人老干部嘛，过来！哎呀，啊，勇敢一点。 今天也没星星了，回去吧。十、五、四。

谢谢你给我过生日。不用谢，你开心就好。你怎么知道我的生日是今天？就用心知道的。走啊。 我就送你到这儿，我就不进去了。昨天祖瑶就把我打包好的东西都搬走了。这段时间，谢谢你的照顾，以后就不打扰你了，唉走了。 多少？